好，我们来说说美国。美国下个星期可能会有大事发生，什么事？带你来看到是他们的前总统，史上第一人，现在被刑事起诉。那现在呢，川普他直接讲了，我就是会去自首。下个星期到底会如何的发展？现在呢，美股很害怕，怕会出大事啦。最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时间点，美国他们自己面临了债务上限等等的问题，造成股市、造成经济，其实都会有一些大动荡啊。那如果真的政局上面再有大动荡的话，其实很多投资者有些担心。好，现在呢，联准会的理事长的讲法是说，他们感觉通膨的展望其实是恶化的，所以呢，这个升息的行动恐怕会延长。那美国的前财长叫做桑莫斯也认为，你要讲现在美国的金融动荡，比如前面的那一波已经结束了，真的一切都还太早。好，毕竟你直接去看嘛，他们在美国这边银行业没有实现的亏损有 1.7 兆美元，但是他们的总股本呢是 2.1 兆美元，你加加减减就知道真的所剩无几。那谁能够救美国呢？耶伦他们的财长直接讲了，说呢，现在在世界银行或这边呢是彭安杰预计可以当选世界银行的行长，那他就会有很多的资源呢，未来可以有创新的措施来扩大贷款规模。那意思是说，他如果当上行长的话，大家不用担心美国会有金融或资金锻炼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吗？现在呢，大家都在讲美国他们要如何来解决他们本身里面的一些问题，轮转好说继续印钞票吧。现在呢说要再印上兆美元的钞票。那耶伦呢在国会作证的时候，他的讲法是，我们现在就是直接把美债直接提高了到51兆美元，哇，这个数字真的很惊人。然后呢，这个新上限有效期会到2033年，还说这就会是人类社会的一大进步啊。别的不知道，但如果呢说他这个真的在印上兆美元，然后再直接提高他们上限到51兆美元的话，对于持有美债的人来说，可能现在你的获利会因此缩水，所以就开始有人在提醒中国，要不要赶快卖呢？那也在讲啦，布林肯现在一直想要去中方，会不会其实是希望美债问题中国能够帮忙？好，之后呢，可能金价就会往上走了。但不管怎么说啦，对于美国来说，他们现在一直在讲啦，说中国呢，其实要听美国的话，说才能改善关系，甚至还讲了说不要拿贸易当武器。但其实过往他们自己是不是也曾经把经济当过武器过呢？这些问题其实就是反转的，大家会问，或者是看看历史会重新质疑。而现在呢，也在讲说美元是不是现在有可能在去美元？过去几个小时大家都在讲世界的版图在改变，大家开始在讲啊，要么就是减少使用美元，要么就是增加使用本国货币。还有人说人民币现在是根本没做什么事情，就躺着躺着竟然就变成国际货币了，这样子一个说法让大家开始看到世界局势的改变。回过头来要请教介大使，怎么样来看川普这件事情？川普这件事可能会闹成大事。他现在川普前两个礼拜就自己宣布说，我可能会被捕，会被捕。对，那被捕的时候他有很多会受到这个屈辱的哈，比如说他要照相，要做那个犯罪项，然后呢，还有很多是不是要上手铐，这些问题啊都拿出来讨论过。那这个法律上的话，本来很希望看到川普被起诉的这些啊，美国的民主党的这些啊激进的分子啊，就说看他们在网站上啊，美国这个国家法治啊，法律之前人人平等，谁说做过前总统的就他要高于法律之上嘛，他就跟一般人一样。对，一般人如果被起诉走的程序的话，他不能够有例外。那这个没有例外的话是没有错啦，美国是这个原则哈，是法律之前人人平等嘛。我们现在就拭目以待，美国是不是法律之前人人平等，看看川普怎么说。可是从拜登的角度上来看，他考虑到这件事的政治效应。对，法律归法律，政治归政治。如果拜登今天川普哈，感觉上他的支持感觉到受了欺负，他们会讲说这个事情可以避免啊，就是你拜登你这些民主党故意要羞辱那个川普的话，没有错，他是应该，可是问题我们要追究是谁在幕后操纵这件事情，那可能会怎么样走上激烈的路线。因为川普上个礼拜应该讲说，大家准备一下吧，老大要出事了，小兄弟们准备一下。虽然他用语非常非常的好，
有可以逃脱法律对他的追诉，他的用语都有很模糊。嗯，川普事实上的智商也是蛮高的。你看一月六号的时候，他那个时候的宣誓哈，他对那个群众那个煽动哈，你从法律上你可能也抓不到他的语病，可是他的效，他的事实上内容跟他的目的跟动机世人皆知，所以他这次他知道他要被抓啊，他又用他那个老一套，所以啊。法律上如果就是说都认真执行的话，那要考虑美国政治的这个问题。那你要知道美国右派现在是这个高度武装的，哎，他们有这些所谓我们现在很多名字又忘记了什么哈，阿南 Q 匿名者 Q， 对对对，哎 ，Proud Boy， 骄傲男孩，骄傲男孩，这些人已经啊等了很久了，在等机会了，所以从政治的角度上看，现在很多都很忧心，而且美国的经济又不好。对，哎，所以这个政治如果本身上层走极端的话，那上失之毫厘，差之千里，下层哦，那更不要说了，那就不晓得啊、哦，会飘到什么地方。所以美国是这个一个危机接着一个危机，我觉得最主要就是这两位老先生啊，一位川普，一位拜登啊，他们事实上哈、啊、是宁可天下人负我哈、啊，我负天下人，不让天下人负我，拿着机器哈、啊、在那边乱讲。然后讲到这个世界银行啊、这个啊，我觉得他们这些人啊，还是还念过书的，那这边胡扯八道。世界银行不是美国的，搞清楚啊、世界银行的股份来自所有会员、美国怎么能够主导世界银行？这跟美国的经济目前的状况八竿子打不到钱，就要欺骗大家世人的无知嘛。来，但是呢，我要请教院老师了。哎，现在呢，他们说要在印钱嘛，对不对？然后现在呢，也叶伦讲啦，就我们干脆就一口气，现在告诉大家，目前是31兆他们的美债，但是还要一口气提升到51兆美元，然后这个上效期限不要每年在那边调嘛，我们就直接调个10年，2033年。他说这是人类社会的一大进步，您怎么看？什么叫钱呢、钱就是货币啊，货币就是信用啊，没有信用的货币就是一张纸啊，一张纸能够做什么用？大家要搞清楚，6分美元变成100块美元之间的差距多大？100块美元，我算了一下，刚好三个人可以在台北吃不错的牛排啊，对不对？啊，那这个牛肉谁生产的？所以说大家要了解，叶伦这个讲话根本就是胡说八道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算了一下，到了2033年，因为现在是2023年，刚好31.4的举债上限到了嘛。他没有讲说上一次讲的举债上限什么时候到期哦，他已经明显的破过了，因为美国话呢，这个从这个这几年来印的钱的话呢，超过美国200年印的钱哦，所以说这种印钱的方式的话，使得美元没有信用，美元没有信用，为了维持它的信用，美国只有一招，就是加息啊，加息把这个放出去的钱放回银行，放到银行里头的话呢，使得他印的钞票当中发行的美债的话呢就下跌。为什么下跌？因为人家要拿了美元，利息就够高了，还要印这个美债干嘛？所以说呢，出现了一个问题，现在聚焦最大的问题是美国发觉他这个钱根本是还不了了，不可能还了。我刚刚算了一下，到了2033年，光利息，美国现在利息我们就算5%好了，那就是2.5兆啊。那美国本身的话，哪有这种大的能力啊？所以说还不了的钱，摆明了自己家可以印。我不晓得到时候会变成什么样子。10年我们都还在耶，10年就成了这个鬼样子了。你要了解，在我们小的时候，美国是什么国家？到现在变成感觉上好像有钱人都跑光了，非法移民倒是喜欢去啊。啊，就是变成这种情况，所以叶伦本身讲的这种话的话，使得他们放话，叶伦也好，雷蒙多也好，布林肯也好，连拜登本人都说，哎，我要开始跟中国好好接触一下，啊，我要跟你们的习总书记聊一聊，啊，我要跟他通个电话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要找到接盘侠。中国是大国，这个大国，日本听话，但是日本是迫于需要，非卖美债不可。现在大国本身拼命的卖美债不说，还买黄金进来，所以产生了一个相乘的一个效应，非常严重。就是说，美国发觉，如果大国都卖美债，现在卖美债的几个重要的国家，不管跟美国关系好不好，有什么中国啊、日本啊、俄罗斯不要讲的哈，以色列啊什么的，还有法国啊什么，为什么呢？大家原来在商业银行最主要的资产，100%确定能够获利的就是美债，美债是很好信用的资产。现在这下子不得了，就是利息再高，大家也不敢要。再加上美国自己的银行业的倒闭，而且这个外溢的效果流传到整个世界，变成金融机构的系统性风险。
这下子一来的话呢，大家很多国家为了进行交易的时候都必须要用本国货币，至少要跟人民币挂在一起，嗯，啊，所以说巴西啊、沙特、沙特阿拉伯啊什么，他们都开始做这种用人民币做交易，其实最主要的目的也就是避免美元过度腐烂所产生的贬值现象。是，来斌哥，美国现在这个做法其实就是饮鸩止渴，他现在就是非常明确的在留子孙，就是反正不要在我这一任手上爆掉，那其他后面怎么做都不管。十年他也还就像刚刚院长讲，大家都还在吧？大家还在，可是拜登卸任啊，对，就跟蔡英文一样啊，2024以后不关我的事啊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所以，哎，你这样子，你用这种方式一直不断的狂印美钞，哪一个250敢去买你的美债？我买了不是自找倒霉吗？你越是这样做，人家越会抛售嘛。然后这时候耶伦还要强硬要求中国大陆你一定要买，人家为什么要听你的？他不是他有毛病吗？他当然不会理你嘛。你反而你们越是这样做越加速的话，而且不只是中国大陆会抛售，全世界都会抛。是的，一定会这样，因为哪一个人要等着跟你们抱在一起死啊？大家当然赶快下车，能下车就下车嘛。所以我觉得他们这种策略极度怪异。然后现在真的内忧外患，你川普这个事情，川普这个事情弄得不好，也搞得非常非常大。大家忘记了吗？川普那时候就是他没选上的时候，直接发生国会暴动。嗯，冲国会山庄。对，直接冲国会山庄了。嗯，那一次其实本来有很多法官要去追究川普在背后煽动的问题耶。那你现在再用这个东西，川普已经很明显在煽动他的支持者，再来搞一套。那问题这会搞到什么样？所以拜登自己要去很谨慎的面对这个问题，因为他如果一个处理不好，其实美国这几年他们民间因为包括疫情的影响，包括整个就业的影响，然后通膨的影响，其实民间的愤怒已经到一定程度，所以你一旦没有弄好的话，会变成全国性的大暴乱。嗯，我真的不是骗你，美国要